哈喽，大家好，我是塔拉，我身后是哈佛戏剧学院，也是我毕业之后工作的地方。刚才我就收拾办公室，看到这么个玩意儿，一下就把我拉回到了去年课堂上的一个特别令人振奋的瞬间。即便我自己是学教育学的，我在国外又上了这么多年的学，见过这么多种类的老师，这位哈佛老师的处理办法还是会让我想到的时候起鸡皮疙瘩。具体是怎么回事呢？就是去年我们教的班里面有一个本科生，总是不认真听讲，一会儿看看这儿，一会儿看看那儿，而且因为他老是神游，所以他也没有办法参加小组活动。每次分完组，同学们已经跃跃欲试要开始表演。他永远要偷偷戳戳人家说，哎，现在我们在干嘛呀？你们可以想想，假如你们是老师，班里有这样一个孩子，你怎么做可以让他更好的听讲？我老板也就是这节课的教授，做了两件事让我印象特别深刻。第一，就是他派我去跟这个学生聊一下，但是不要问他你为什么不好好听课，而是去了解他最近的生活状态怎么样，他之前是在哪儿长大的，他的第一语言是不是英语。因为我的老板怀疑他不好好听课有可能不是态度问题，而是因为他听不懂。然后当时就特别不可置信，我说怎么可能啊， It's Harvard。 那来这上本科，哪怕他不是在美国长大的，他也应该是他们那个嘎的最聪明学习最好的几个孩子，他怎么可能连上课我们小组要干什么都听不懂。结果老板特别郑重地跟我说，正因为这是哈佛，我们才要注意这些孩子有没有什么旁人看不到的困难。比如说这个小孩他可能是一个数学天才，他在他的那个领域很突出，以至于从小到大没有人在意他跟同学的关系怎么样，他的语言能力怎么样，他的心智成熟程度是不是可以支持他做这些团体活动。教授跟我说这些的时候，我已经感觉有点羞愧了，因为当我看到这个孩子总是神游的时候，我承认我的脑子里边已经默默给他下了一个结论，就是这个孩子没有认真听讲。我没有想到这个角度，就是他已经做到他的极限了，只是他真的不能再显得更认真了。结果没想到教授后续的处理方案更让人震撼。首先我去跟那个学生聊了嘛，发现他没有语言问题，他就是美国人，也不是什么体育数学特长生。但是呢，我抓到一个细节，就是他说他确实比较擅长用笔头学习，就是上课的时候电脑记记笔记啊，拿纸笔算算数啊。但因为我们的课是戏剧课，大多数时间都在听都在演，所以他就很不习惯在这坐着，只有脑子在跟老师交互的感觉，所以他确实是走神了。我老板听到之后灵机一动，他说我知道了，咱们给他一个指尖陀螺，也就是这个玩意儿，英文叫 fidget toy， 专门帮助人分散能量保持注意力集中用的。上课的时候总是摁圆珠笔或者转笔，都是因为我们有过剩的注意力，所以必须得扭一扭啊，手里玩个东西啊，才能把脑子集中到老师说的话上。好，现在我老板买了这样一颗陀螺嘛，我就想在上课之前拿出来一个给这位同学，结果老板又停住了我，他说不，我们要给每个人都发一个，因为他不想让这个同学感到特殊，不想让他被注视。于是呢，我们就把很多很多指尖陀螺摆在教室里面，跟大家说，我知道你们下午都很累啦，如果你觉得你自己没有办法集中精力了，欢迎你随时站起来或者去拿一个指尖陀螺，这样你就可以在不打扰别人的情况下管理自己的注意力。后来结果就是，即便我们放了这么多陀螺，也只有那一个学生拿了它用了它。但即便他突然站起来去拿了一个陀螺开始玩，也并没有感到羞耻，因为所有人都知道这是怎么回事。以及我们发现，自从他开始用陀螺，他的听课状态确实变得更好了。为什么这事让我这么感动？第一个就是这个上课走神的学生从头到尾没有受到任何惩罚和定义，老师站的立场是我可以如何帮到你，老师和学生从始至终站在一个战线上去共同面对这个问题，而不是把学生本身当成问题。第二就是老师处理这个事儿的时候全程非常在意学生自己的感受和自尊，比如他想让这个学生拥有一个玩具，但他给每一个人都发了，很好的保护了他在其他学生中的形象，因为谁都不想做那个特殊的人，谁都不想把自己的桌子拉到讲台边上，对吗？第三我学到的重要一课是，当一个人遇到困难的时候，我们可以想办法去改变这个让他感到困难的环境，比如给他一个玩具，而不是改变他本人。作为教育者，不管是家长还是老师，我们的目标是让这个孩子成为更好的自己，我们是帮助这棵苗成长的那个土壤，需要水的时候我们提供水，它需要肥的时候我们提供肥，而不是以我们为中心把一个弯弯曲曲的苗强行掰正。我觉得我很受用，分享给你们。好了，那今天视频到这儿吧，我是塔拉，我爱你们。